今日宫里很热闹。那当然了，毕竟是陛下与皇后娘娘的大婚，奴婢参见玉夫人。你怕我？不是，是陛下要奴婢瞒着你，奴婢失言。有什么不能说的？无妨，无妨。我要是不来，你是不是就准备在这院子里独坐一宿？今日是你的大婚，若皇上执意相逼，臣女只能以死谢罪。朕知道你心有所属，只要你当好百官眼里的皇后，朕会帮你的情郎洗清冤屈，等将来时机到了，也放你出宫。和皇后成亲是假的，只有和娇儿是真的。今天是我的大婚，我和娇儿的大婚。来，换上这身嫁衣，夫君给你补洞房花烛夜，好不好？